其实我不知道姐姐看到这支影片之后会怎么处置我。姐姐不是这样可爱的妹妹，就是要出卖姐姐，出卖出卖出卖姐姐。这年放假呢，我就下台中来找姐姐玩，她要把我丢在家，跑去怎样上课？趁她不在，我突然想到个 idea， 姐姐的房间你们还没有看过，对不对？想不想看姐姐的房间？那我们就出发吧。一进房门就会看到这个布莱克学学，可能是姐姐的小偶像放一个男人的海报。一进来怎么样？看到这个东西，挂东西情有可原。为什么要在挂的地方放雨伞？会有人在挂那个包包的地方放雨伞吗？姐姐脑袋不知道。还有一个重点，这个奖牌可能是偷同学的，想说妹妹可能会下来台中，然后要跟我炫耀。你看，小男孩就喜欢跟妹妹炫耀东西。你看，又没有路走了，又没有路走了。一个椅子挡在这，然后干嘛？衣服不挂好，然后放在这，任何不脏啊，好不好？至少你知道。再来桌子一些滴滴扣扣的东西，我刚来的时候可不是这样，然后觉得有点乱，然后姐姐想说，那她整理一下，然后所以才整理。不怀疑姐姐期末考到底有没有在读书？你看桌子根本没有地方放书啊，不然就是她可能读书的时候是这样，哇这样，然后才可以放点书的空间。紧着塞一间床，重点来了，各位，看清楚这个东西。床垫、衣服全部都丢在这。你旁边就是衣柜，其实你把衣服这样拿起来，走个两步，一、二，门打开，这可以放进去。你不放进去，然后丢在这，就丢在这。他说有整理哦，你看我们美少女阿优有没有洗，我就不知道了。他可能都穿个五六天，不清楚。啊，如果有人想要姐姐五六天的衣服，私信我。这边是姐姐的化妆，姐姐有个癖好，很重要。你看空盒子。通常我们化妆品就这样，化妆品拿出来之后，盒子就丢掉了。直接是盒子还要留起来，好像很精美，然后买10K再送一个化妆品。厕所，美少女的大便都是粉红色的，来看看有没有粉红色的味道就好，我不要看大便有没有粉红色的味道。那基于卫生关系，我们就不要把马桶打开了，我怕打开这里面都是满满的粉红色大便。所以我们就不打开，其实也是蛮大的。好，那以上就是姐姐的房间大功课，拜托各位，拜托各位。下次妹妹我来之前呢，大家可以去疯狂的私密，这姐姐好好的整理房间，最后把被单洗一洗啊，衣服拿去晒啊，让妹妹来之后怎么样，躺着享受公主般的待遇。其实我不知道姐姐看到这支影片之后会怎么处置我。好，今天影片结束喽，喜欢影片记得按喜欢、订阅、分享我们的影片。我是瓦特，被出卖房间的姐姐是阿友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